妈们一定要学会这15种早餐饼的做法，早起5分钟就能搞定。第12种，芝麻口袋饼。孩子特别喜欢吃芝麻口袋饼，不到半个小时就端上桌了，装肉装菜都好吃。1斤面粉，放点白糖，倒入1包这个耐高糖的酵母粉，这个饼就基本不会失败。用300毫升不烫手的温水和面揉光以后，这一步也不需要醒发，用食用油和面粉调一个这样酸奶状的油酥，把面团搓长以后，分成大概11个剂子，然后擀成一张薄片，在中间涂抹1点油酥就可以，然后像包包子一样收口，把收口处给它捏紧，刷点油，撒点白芝麻，擀成一张牛舌状的饼，然后给它醒发。15分钟以后放到锅里，表面也刷点食用油，锁住水分，不用盖盖，一会儿功夫它就会鼓起来，然后给它翻个面，烙到2面都这样金黄上色，我们的芝麻口袋饼就做好了，这样装肉装菜都特别好吃。第13种，鸡蛋卷饼。全程手不沾面，搅一搅就可以做的鸡蛋卷饼，外面卖10块钱一个，再加几毛钱就搞定了。200克面粉加5克食用盐，再倒入450克清水搅拌均匀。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您是不是一个红心都没帮我点过？昨天真是太惨了，今天您就点一个吧，谢谢您了。电饼铛不用刷油，倒入面糊，全程中火烙至定型，倒入鸡蛋液，用刷子把鸡蛋液铺平，等到鸡蛋液熟了以后即可翻面，再烙20秒即可出锅，又柔软又筋道，卷肉卷菜都好吃，这样当做早餐或者晚餐都很不错哦。